为了有效降低廉政风险发生，花莲施工所举办112年度的业务防滩指引座谈会，邀请花莲地方检察署针对防滩指引案例，还有相关的廉政业务进行授课宣导。市长魏家彦和同仁们列席聆听，期盼可以强化同仁们正确的法治观念。就是明年1月的有总统跟立委大选，那我们就是要来这边跟大家提示说，哦，我们如何的反贿选，那我们如何不要让自己涉入到收受贿选金额这样子的事情。为了有效降低廉政风险的发生，花莲施工所特别办理112年度业务防滩指引座谈会，邀请花莲地方检察署针对防滩指引案例以及相关廉政业务进行讲授宣导。有的时候公务员承办人啊，那明知故意违反法令，虽然说没有获得到相当的贿赂，但是因为故意违反法令导致民众得到了一些不法的利益，这样子也是会构成图利罪。所以我今天也要来提醒公务员同仁，就是说就算没有收取代价，那但是故意放水也是会违反法规的。市长魏家彦也在政风室主任李真怡的陪同下，与各科室同仁列席聆听，期盼能提升公部门的行政效能，并强化同仁们正确的法治观念。在这边其实我们每一个礼拜三后，我们的事务汇报，我们政风的李真怡主任后都有将我们在不管各县市的一些案例后，然后都有分享给我们各科室的主管知道。那我们也希望借此的案例后，希望同仁不要触法，也能够希望更了解法。那在此后还要跟我们所有的，今天也跟我们所有同仁宣导后，因为我们选举将近了，请我们不管是在外在内的一些同仁们都要特别的了解到选举的一些规范。座谈会中，公所同仁与讲师互动热络，透过专业检视及充分讨论，强化推动廉能治理的思维，建构机关行政透明措施，降低弊端发生，希望在提升行政效能的同时，也能提供花莲市民更优质的便民服务。记者徐立勤，花莲市报道。